今天来开这台凯宴过来检查这个门板摇摇晃晃的问题。因为这边好像有一个地方这样裂开了，那等一下给老板看看可不可以怎么个修复它。啊，现在给老板拆下来检查一下，看有没有搞头。看我们配合的店家，这个拆装速度为快的。终于成功拆下来了，顺便给大家看看保时捷的门板，里面的隔音棉也是超厚，不愧是保时捷，非常有水准。师傅，所以你说这个门板摇摇晃晃是什么问题？就后面这颗螺丝跟它板子裂掉了。哦，把手后面的那颗螺丝，对，有一点断角。像这样子要怎么处理？这已经看起来是里面塑胶件裂开了，有办法补回去吗？可以补啊。可以补。现在师傅说，疑似之前维修的师傅拆装不慎，才把这门板拆到裂开，然后里面又有螺丝断角。那现在师傅用这种加热的铁把这个塑胶固定回去。只要是塑胶裂掉，我刚才讲那个门板厚，那边我们如果没下铁下去的话，它的拉力不够。哦，老板专业。对，现在已经烧了这种 S 型的铁条进去了，然后再补强一下，用塑胶补条，再把它烧个更密一点，加强它的牢度。因为有些断角没办法被修复，也没办法固定太牢靠，只能涂这种胶。这种胶涂上去，等下次要拆下来的时候，它是干的，你可以用手把它抠掉。现在可以把它做个固定。师傅上好胶，还顺便把断掉的2只脚用他的方式修复了，非常厉害。好，终于弄好，要把它装回去了。好，终于大功告成了，修复完毕，比原本的好很多了。现在加入我的社群，可以随时follow到我们公司最新的车辆资讯，赶快来加哦！